海贼王 DIY 日记，今天我们要带来的是单双切开关的认识与检测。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海贼王 DIY 日记，我是海贼王。今天我们要跟大家一起来分享的呢是这种家用的开关。其实我们在日常的生活里面呢，这些家用的开关和它的线盒呢，其实我们必须要有一个基本的认知，这样子呢，对我们居家安全以及维修保养上面呢，会有一个很大的帮助。那我这边也设计了一个小小的实验，让大家能够更清楚的了解到单切的开关以及双切开关的差异，以及如何分辨单切以及双切的开关，并且来做了一个维修的一个实例。来检测出到底是设备的故障还是开关的部分故障，希望让有需要的朋友呢能更清楚的理解到我们家用的开关盒里面呢它的线路构造以及简单的故障排除。希望今天的内容呢你会喜欢，我们现在就去看看吧。这上面有3个开关，这两个是双切，那这个呢它是单切开关。其实每个开关上面呢都有附上它的接角的标示图。我们看一下，它像以这一颗 C 牌的双切开关，它标示图在这里。那这个 P 牌的呢双切，它标示在这边。这个是在这里，这也是 P 牌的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标示图跟这个接角上面的对应。标示图上面都会有，你看这个图上面这4个点，这4个点分别代表我们实体上面这4个孔，4个点是这4个孔。那么单切跟双切的标示图要怎么看呢？看一下，这2个是双切的，这2个是双切的，这个是单切的。那么图上的意思，它已经告诉你0这个位置，上面都有写00这个位置下面是共点。不管是单切还是双切，下面这边是共点。共点的意思就是说2个是相通的。我们拿一个电表来，这2个是相通的。我们听一下声音哈。OK。那这2个是相通的时候，这个2个是相通要怎么运用呢？其实我们的电源可以从这边导入，红色的火线就是从这边插进去。那我们会常常看到开关隔壁串联，隔壁串在一起，也就是说这2个点接在一起，这2个点接在一起的时候，这三个开关都会有电，这也就是相通的意思。所以我们要正确的使用开关，要稍微看懂一下这个图。我们看一下这边这个图哈，上面2角也是相通的，这边有一个断点，也就是说上下不一定是接上来，上下不一定是接通的，要看我们开关拨的位置。这一条45度的线，它的意思就是开关要怎么拨。比方说我这支笔就是这个开关，这样了解哈？也就是这样子是 on， 这样子是 off。on off， 那它也就只有一种选择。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双切开关。双切开关的意思是，上面这2点它是不相通的上面2点它是不相通的，下面2点是相通的。那双切的意思呢，就是说，比方说，我这边就是开关的选择位置，这边就是开关的选择位置。我们这支笔，它可以接这边，它可以接3，也可以接1，3或者是1，所以它就有2个输出，就是一个输入，2个输出，它可以选择从这边输出，或是从这边输出，这就是双切的意思。以这个开关来讲，来我们看一下，下面2点是相通的，下面2点是通的，对不对？那上面呢？它跟上面哪一个通？不知道。其实这个一定要量一下，你要试一下，有没有通？没有，它跟这边通，对不对？它跟3现在是接在3的，0跟3是接通的。另外一边也是一样，0跟3是接通的。
因为这是双切开关，那我如果把开关往上拨，它就不导通了，那变成怎么样？跟另外一边导通。那另外一个牌子，这个 C 牌的也是一样，C 牌的也是一样，C 牌也是一样，下面2点通，上面通其中1点。虽然画的图不一样，它的意思是一样的。好，我们现在模拟一下这个开关盒里面的状态。红色的这个是火线，也就是有电的带电的线。然后呢，走这边零端因为它与旁边是可以连接的，所以现在3个开关上面都是有电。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单切开关 ，P 牌的单切开关。单切开关它的状态就是说，它只有开跟关，所以2条线出去以后，我一样各接一个灯，一样，它不是亮就是灭。这样子我们就很清楚了。然后再来看一下这个，我现在再来看一下中间这个 P 牌的双切开关，它的开关状态。也就是它的开关这不是0呢，这个0也就是火线不是跟1连接，就是跟3连接，所以这个灯光呢总是有一个会亮。现在来看这个 C 牌的一样，只要双切就是1跟3的接点了。其中一端必定会有输出，所以我们只要量到1跟3有一个有输出的话，这个开关就是好的。如果1跟3都没有电压的话，这个开关就是坏的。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一般我们这个开关里面它里面到底有什么样的东西？这里有一个缝，一般我们拿1字起子这样稍微挑一下就开了。好。来把它打开来。里面都有沙土。假如你要在家里面做这件事情的话，家里做这件事情，除非你受过专业的训练，不然最好戴上绝缘手套。如果没有绝缘手套的话，像这种防滑的橡胶手套，这一面是可以绝缘的。我们至少要拿这种东西，然后在操作的时候旁边要有另外一个，在操作的时候旁边要有另外一个。即便你是一个老手，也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失手，所以这件事情我们还是要注意一下。好，接下来就带大家看一下我们线盒里面有什么东西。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开关，这个是火线，这一条是火线，红色的是火线。我们前有讲过，红色的是火线，那这2个用蓝色其实就不太合乎我们的这个电工的规范了。这2条因为是火线再搭过来的关系，所以这2个应该要用红色线，用蓝色的是不太对。所以我们每次在检查的时候，一定要把前一手没有照规定来，要有这样子的心理。所以我们要自己要再做确认。来，我们来看一下。好，这红色的是火线，然后电源，我们刚刚这个线都已经换过来了。红色电从这样过来，对不对？然后后面这个橘色、咖啡色跟蓝色的这个是灯光负载的输出电源线，所以电从这边过来以后往这边出去。那我们要知道开关是好的还坏的话，我们先看一下。然后我们那边电并没有切断，所以我们现在就可以直接来量这个电压有没有过来。好，现在看到这个输入的电压已经过来了，
然后到第二个开关这边，好，第二个开关电也过来，第三个开关，好，我们直接从这边就可以量得到了。所以3个开关都已经是有电了。那我们现在确定说这个开关是好的还是坏的？我们讲上面有写013的，就是双切开关。那这2颗是双切开关，这个是单切开关。我们先检查一下双切开关的状况。好，我们先看一下这边的电源有没有输出电压。96，这个是灯光回来的，所以这个灯是已经有切入的。OK， 好，这个开关它是好的，这个开关它是好的。好，这边96的电压，这边是回来的。好，双切有这个特性，灯光。现在我们把它切回来之后，换这边有100，然后这边应该没有了。好，这边应该没有，所以第一个开关是好的。那我们再来看中间这个单切开关，先看它这边，好，有电压。有电压，那基本上啊，我们再把它切掉，电压没有，所以中间这个单切的开关它也是好的。好，最后我们看到另外一边最后这一个双切开关，我们来看一下。好，2个输出点，来第一个的电压，这边只有1半50，所以是另外一个灯光这边回来的，这边有105，将近110。然后这边回来，那就是另外一边灯光回来，所以这个双切也是好的。我们有机会的话再来讲这个。好，关掉以后这边0，然后这另外一边就可以量到110的电压了。所以三个开关都是好的。既然开关都是好的话，我们就是处理灯光负载那边的问题。我们上去看一下灯的状况怎么样。铝梯，记得穿鞋。第一次看到我穿鞋，对不对？铝梯请穿鞋。这种还有灯管的，10次有9次是启动器。那我们我刚启动器动一下，它就会亮，那就告诉我们什么事情，它上面的那个接触不良，或者是启动器坏掉。不管怎么样，我们已经做到这边了，我们就顺便把上面接点处理一下。你可以用砂纸，也可以用这种接点复活剂试试看。上去以后给它转动一下。好，我们开灯试一下。好就好了哈。来关掉，再开。好，这样我们灯就处理好了。我们又成功了。多试几次，保证成功。如果你没有时间测试的话，订阅海贼王，一样可以增进你的维修与创作能力哦。订阅、分享并按赞，我们下次再见。